啊，椰子先吃。哦，今天还是吃的包子啊。然后给椰子掰成小的这个馅儿掰开了就没有了，他去吃的小馍馍。大肾呢？大壮呢？大山呢？牛牛呢？大顺呢？大川呢？大壮呢？大肾呢？大山呢？牛牛呢？大川呢？大顺呢？草莓？大肾？大壮？大山？牛牛？大川？大顺？再给你掰一小块，太大了。因为掰开在这给他吃馅儿会漏，所以给他吃这个小馒头。晚上的时候会把包子给他掰到饭里面吃，给。昨天他的包子也是掰到饭里吃的。好，不等他了，吃这个。大壮，大肾，大山，牛牛，大川，大顺。再吃一口。肾呀，他都不吃，这个他也不吃。上次不吃，今天试一下吧，掰开看看吃不吃。啊？他还是不吃。给你吃吧，他不吃。好，没有了。